我是佩奇，这是我的弟弟乔治，这是我的妈妈，这是我的爸爸。小猪佩奇，泥坑。今天下雨了，所以佩奇和乔治不能在外面玩。爸爸，现在雨停了，我们能出去玩吗？哈哈，好的，你们两个去玩吧。佩奇最喜欢在泥坑里玩。我最喜欢在泥坑里玩了。佩奇，